诗篇第97篇，上主作王，大地就快乐，众海岛就欢喜。密云甲乌暗伫伊的四围，公义甲正直是伊宝座的地基。火行伫伊的面前，烧伊四围的对敌。伊的圣若照光世界，大地看见就摇拽。伫上主全能的主面前，众山亲像蜡烧羊。天宣布伊的公义，日邦看见伊的荣光。所有服侍雕刻的偶像，用虚假的神明来夸口的人，拢会见效失败。众神明啊，恁拢着敬拜上主。上主啊，因为你的审判，世间听见就欢喜，犹大的城嘛拢快乐。因为上主你至权，搬过全地，你至尊超越众神明。上主所疼的人万分歹，上主所疼的人嘛通译做疼上主的人。伊保护伊圣的子民的性命，救因脱离歹人的手。光为着义人出现，喜乐为着心正直的人准备。义人啊，就因为上主欢喜，称赞伊的圣名。